少年时呢，力气最盛，总想着庇佑天下的责任都扛在自己的肩上，而且总觉得呢，能保护身边所有的人。可事实上呢，很多事情并不是我们想的这么简单，又并不是我们都能掌握的。不多的时间，花有重开日，人无再少年，不须长富贵，安乐是神仙。过自己千遍万遍，最不舍得是那一个瞬间。有些人弃剑如履，有些人终身不负。人的性命终是有所不同的。我一定会用我手中这把剑，锄强扶弱，成为顶天立地的大人物，光耀师门。江山多年，变化万千，去去重去去，来世是来世。就在江湖之上，少年轻狂，千杯不醉如惆怅，人间。